这个小孩啊，今天早晨不去上幼儿园了，不去了，我都给他送到门口了，死活变逛就不去。你说吧，小弟呢？你不上学，你搁家就舔 solo me， 你玩着拼图，你以后能有出息吗？你不上学呀？你不上学以后干啥去？去他妈了。你上边拉去吧。你妈不好好上学行，你到他上中国来了，你找到你爸了，这么优秀的东北美男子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你不上学你干啥去？你上俄罗斯啊？你再说你上俄罗斯也行，你上俄罗斯你能干啥呀？我瞅你好像狗熊，还挺能对我家狗熊劲的，狗熊得把你造了，把你造了。